Hello， 大家好，我是哥布林，我们的 MFS 2020。Oh Jesus， 影片才刚开始没几秒，我就会觉得这是另一部失望的影片了。OK， 今天是久违的机场大探索，好像有一阵子没拍了。好，我们今天要降落的机场叫做 Locker Airfield。OK， 这一场其实有点名诶。What the fuck？ 好，它有名的之处在哪里呢？就是基本上无法降落，所以哥布林才会来到这边继续摔飞机。耶、yeah! ！好，这一场的跑道长度为461公尺，听起来还好，对不对？我们再过更短的跑道，我胃口是被养大了吗？461公尺叫做还好？哎，现在哥布林都喜欢重口味，以后 F 罩杯也会显小。好，给各位看看，这是一张实拍的跑道照片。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想，跑道在哪？其实有这种想法很正常，因为我也找不到。好啦，我一开始是真的找不到，我是进了模拟器后才找到的。OK， 这条红色框框就是跑道的形状。其实我很喜欢这种若有似无的感觉，就很像我的友情、我的老婆、我的长度，都是一些若有似无的东西。既零又一的这么一个状态，我们是紧密的纠缠在一起。它在有跟没有之间。不过有些若有似无的东西也很不错，像是黑丝啊，那个若有似无的感觉就是哦。虽然有些这类的影音资讯都被删了呀，这梗有点深。好了，我们继续降落就知道了。对了，我们现在在一架 Cirrus SR22， 算是一架很快的单螺旋桨小飞机。好，机场在这边，等等，这傻小 ，Holy God， 这是缆线吗 ？Jesus， 我们也离缆线太近了吧？还好我们刚刚没有往缆线冲。等等，又有缆线 ，Jeez。这座山是什么？缆线之山吗 ？OK， 我们只能大概抓个跑道位置，因为这边完全没有什么跑道标记之类的。OK，OK，OK。Oh my god，OK，OK，Stop。哦，我们刹停嘞！还有发现跑道和非跑道区域还是有一些差别，可以看到跑道上的草几乎都被割光了，而非跑道区域还有一些草。OK， 娇小的 SR22刹停了，那这架 King Air 大鸡鸡呢？我真的不确定，这架飞机真的不小，大概有半个跑道那么长之类。大飞机飞入深山真的比较危险一点，不过大机器却很适合进入一些很深的洞。好，我们现在得甩一下飞机，就像你父母在你考试不及格的时候甩你巴掌一样，因为我们现在速度有点快。缆线，第二条缆线 ，OK， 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 ，OK， 拜托刹停 ，Oh my god。我们成功了，还有发现这跑道是不是有点坡度啊？没关系，坡度有时候能帮助我们更快的刹停或起飞。当然，哥布林不只会飞一些螺旋桨小飞机，哥布林还会把大飞机搬到这边，像是 Cessna Citation CJ4 呀，资本家们可以来阿尔卑斯山这边度假，对不对？你看降落在这座机场以后，还可以把它当作高尔夫球场之类的。前提是你要成功降落就是了。OK， 这次我在下面弄了一些白白的东西，云。对 ，Oh my god， 这个能见度我找不到机场了。我现在能体会到蝌蚪的心情以及少子化的原因了。OK， 有了，我看到高尔夫球场了。还有，我们不会想要撞到那些缆线，因为我们不想玩阿尔卑斯 SM。第二条 ，OK， 小心不要撞到树。Oh my god，OK，Stop。OK， 很不错哎、欸、哎、欸，我原本想说到 King Air 就结束了，没想到我们还能在这边降一下资本机。资本家们现在可以走下飞机，然后去跟失业川普打个高尔夫之类的。OK， A320， 我们试试看起飞好不好？刚刚都只有降落，还有这个涂装 ，Jesus Christ！ 还有我们得用尽每一寸的跑道，你知道的，在这种机场没有把跑道用好用满，可能就会像这个表情一样。OK， 我们先把推力推满，然后再松刹车，希望我们能够更快的加速。And shut your trap！ 为什么这颜色那么像牙膏机、英特尔机 ？OK， 松刹车，初音祝我们好运。哦、oh, ，这个速度看起来不太妙，现在才几节？80G、90G， 肉叉 C。Oh my god！ 哦、oh, ，线。好，飞机经历了一些抬不起来还有捆绑双重折磨，终于起飞了。嗯，所以初音，你或许可以搭320来阿尔卑斯这边开演唱会，然后被阿尔卑斯女孩推下悬崖。Jesus！ OK， 我们试试看降落 ，Gear down。我们现在有点太高，又有点太快，所以我们得放一点减速板。来，我们来个向下俯冲。机场在我们的我也不知道哎、欸，超速警报可以闭嘴吗 ？OK， 我看到机场了。Oh my god， 我们现在怎样从缆线下面钻过去吗 ？OK， 比较 special 一点，还是太快了 ，Jesus！ 哦，缆线，好，我们不管什么缆线了。哦、
来。 Oh my god， 在深山中操控大飞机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这个进场真的非常的奇葩。 OK， 至少我现在找到机场的位置，再装一次缆线。这次没有直接冲上去，很好。 Alright， OK OK， 这个速度很不错，好刹停，刹不停。OK， 看来乘客的表情是长这样。不过我们没有冲进树林耶，所以这算成功吗？总而言之，我们继续。OK， 波音787-10。这次我想用抬头显示器来降落，不过这个抬头显示器好像没有要配合我的意思。哇，我们现在才三十几节而已耶。好了，不屑那个抬头显示器了。哦，这个道会不会太窄？不过至少比我女友的宽。不过我没有女友。Oh my god， 这个真的很难操控耶，我很担心我们的机翼。为什么它抬不起来？哦，机翼，机翼。哦，我听到摩擦的声音了。哇、哦，看来我们的窗户被喷了一堆白白的东西。好，其实这是米色，好像更接近了，对不对？不好说了。其实这是一个非常高科技的着陆诶，我们直接把飞机插进了仓库，省去了滑行的时间。现代人不就是在追求这种效率吗？要懂得运用生命中的碎珠，成为时间管理大师。Oh my god， 这个地景会不会太细致？可以看到这只单身狗很渴望它的腿。我靠，它眼睛怎么了？再来，这到底要怎么进场？你告诉我 ，Jesus， 一堆树在旁边，还有缆线。不过这次我们没有撞山呢，很好，很好。OK， 我们刚刚 ，Oh my God，Jesus car， 我们刚刚 I can fly 了一下，然后就从八楼掉下来了。OK， 其实这样看还蛮帅的。不要撞树，不要撞树，不要撞树，不要撞到凸起物。OK OK， 拜托给我刹停，我现在 brake 释放到 max 了。Oh my god， Oh my god， Jesus， 我们成功了，还没有撞到前面那些臭牛哎。我们刚刚以非常低，应该说已经是失速的速度降落在跑道上，应该说摔在跑道上，再加上疯狂的刹车跟反推，最后成功了。OK OK， 我们竟然能在最后一场降落787 ，Pretty impressive。波音747，因为我们试试看用每一侧的跑道来起飞。Oh poor little cow， 你一定会被引擎吹飞。Oh my god， 看到这个震动了吗？还有这个二氧化碳排放量一定会非常巨大。四颗引擎加上会放屁的牛。Oh my god， 牛，我把油门全推了。好，我们这次先把 flaps 收回去，加速涂装再把 flaps 放出来，应该能帮助我们更快的加速。OK go， oh oh。Oh. Uncle Roger said now. OK， 降落呢，用力的钻过去。Oh my god， 我觉得我们的机翼会真的会打到树。Oh， 女王捆绑。Oh， 再一次超低速降落。OK， stop。Oh， stop， please。OK， 我们有 overrun， 但是没有到很多哎，我很意外，感谢这个超低速降落还有斜坡跑道。OK， 所以这部影片没有到很失望，对不对？好了，还是很失望啦，因为我们 overrun 了。OK， 今天如果觉得你要讲，如果你不喜欢，没关系，民主的别着急，没人没看哦，拜拜。